是尹江，欢迎来到频道。今天呢，有一位嘉宾，就是我的好朋友，叫我名字，我叫美彤。OK， 今天呢，我们会玩这个快飞，是不是很刺激？那我们现在就讲哎，开始。讲那我们的玩法就是有转，过后先剪刀说不，过后一人转一次。这个呢，就把这 cream 放在这边。我们现在开始玩，记得要准备 T 恤、湿纸巾、剪刀布、剪刀布。这样我先十五秒先开始玩了，看这个。先放 cream。然后就到我，一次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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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有，就要到我，一人玩几次，几次，因为要看多哎，但是一次，很紧张，直接翻一 ，OK， 到我。三次，死火的一定是我，死火呀！一次都很恐怖，你知道吗？我的头发，你，哈哈剪刀石头布再来过了啦，两次，一，等下又是我怎么办？你看我一副，天，OK， 现在第四场，然后呢，轮到我，你。四，就是他在这边，他在线中间，四，肯定中到我啊！一，等一下耶，二，四，我记得我，到我，两次，又是我啊、哦，又是我。
真是怕了呀，可怜。头发，去请你一下先。拜。拜了。那带我喷。带我喝。哦。够了。然后先要拜。嗯。先装一下。伦敦，再一次。哎，是啊，扭两次。一，二，啊！哈哈哈哈哈哈 ！Oh my god！ 你先。那个下一句敬礼敬礼，我们就中场要他三次。哇，很恐怖耶。嗯，我不要看。三，不要看，不要看。我们五场已经结束，所以现在他几次啊？我被弄两次，我被弄一次，所以是2-1。他输了，他输了。2-1。谢谢观看这个影片，非常刺激。请订阅我，还有赞，还有他，他也有做 YouTuber 的。我的 YouTube 的名字叫美瞳，可以去查。嗯，然后你放名字在这边，放他会放名字在这边，我在下面，在下面，可以，拜拜。